吧？一崩死一崩。面是不是在那儿烩面呢？是那不是烩面，那就是叫咱用鸡巴汤烩面，现在才刚喝压的是烩面。连那个没说，你给我养那啥，我给他说了。没事，我在这儿。拉个小人放进去，炸炸看能出来小人吗？小人？拉个小人出来。你说面人是吧？哦，那不会。做个小人放进去，看看出来还是那个模样吧。不是，胖了。这点面咋成好啊？你来城里吃饭。是。你这个到底是哪儿给压上的？压的。可能是这个地方，或者是那个地方。你看那个可能就能压一下。那个。中间放是吧？尽量往中间放一下吧。反正你们又不是说那。